点。我连讲话都不想讲话。今天是走耍废的路线。今天是在耍废，哪一天没耍废？没有，今天特别不想讲话。天气很好哎、欸。天气很好啊，但现在那个疫情这么严重，应该要在家睡觉才对。所以今天决定带汪汪去空旷的地方跑一跑。啊，对吼。怎样？因为那个什么，汪汪他剪的新造型。对啊。对吼，都忘记了。可以看一下汪汪的新造型。他这次剪完毛之后，非常的活泼，好像是那个年轻了十岁的感觉。跟我一样吗？哎，对耶，跟你一样哎，你两个都剪头发了。对啊。然后就感觉好像都年轻十岁。没有，之前不带他去是因为每次去剪完头发回来身体都不舒服。对啊，可是他这一次很神奇，他是剪完之后精神超好，感觉有点像回光返照。这一次我们是去他的兽医附设的医院附设，对，他可能用比较温和的洗毛巾，因为他之前去别间洗完回来都会很累，然后感觉是不是有舔到那个洗毛巾还是什么会吐的感觉，所以这一次目前看起来好像还 OK， 还 OK， 而且他洗的时间很短，那一个多小时就洗好剪好。大美容、哦、对啊，来看一下他现在在干嘛。啊，那先去看小猫还是要先去跑？先去看小猫好了，我觉得应该没有那么快黑。确定？对，最近都很慢的。去看小猫吗？哎呦，你放屁哦！不是欸，我就看到你在点放屁的音效。你有拍吗？哎呦，这个屁感觉湿湿的呢。他就是想要完成他内心那个小男孩的感觉，我觉得这台车非常的符合，就是小男孩的车。差不多。好啦，走吧，找猫了。走啊。都很臭吧，然后就把它盖起来，盖起来之后，然后这样抽出来就会掉下去，这样就不会臭。开心吗？厉害吧？开心吗？便便在这，那便便在这。要买它专用的袋子、啊。对啊，没错。绝对坑爹。咪咪呀。喵喵。喵喵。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嗯？喵喵？喵喵？喵喵？倒车的镜头是我看过最大的了，浮夸，超浮夸。那那边是臭猫在舔它的手，坏猫，坏猫，欺负小猫的坏猫。山水绿生态公园，是这个吗？嗯，好快哦。大概3分钟就到了吧，从公司带你来我平常上班的地方。
不行。哎、欸，干关起来，本日休园。本日休园的。好了，往往我们是要回家了。今天的周日结束。停在这边干嘛啦？留着怎样？好吧，旺旺，我带你游车河。今天是特斯拉。游车河日。哪里有河？车河。车河。就是说，车就像船一样，路就像河一样。有，我觉得这台我坐会晕车，不能看手机。那就不要看手机。我没有看手机呀。那就好。医生，我每天早上起来腰都很酸，那就不要起来。这么好。啊，医生，我早上起来都会头痛，那就下午再起来。觉得被克服是医生。哇，好多人都起重机。对啊，所以疫情的时候是不是应该要买个车啊，买个重机出来绕一绕？对啊，至少那个上司来的时候跑一跑比较快。哦，我觉得上司来了，起重机可能会跑比较快哦。屁嘞，起重机会被上司抓下来，好不好？不会。你开车遇到上司还可以碾过去，你骑车我看怎么碾。那你要看你开哪种车可以碾。随便什么车都可以碾。是啊。对啊。大学也可以碾。都可以啊，照碾啊。好啊，那你下次可以实验。先来两只上司再说。先来弄两只上司来。去哪弄？请问一下。看深坑老街有没有人？深坑老街应该没人吧？停车塔118个位置，应该是没人。普通礼拜天的停车塔都满的。到了，啊，看台湾人多会防疫。最近那个不是都在说哦，什么捷运站都没人什么的。等一下，要不然我不能看，我再开车。好像没什么人。没什么人。我有时候觉得说你跟我在一起非常的没有精神，软趴趴啊，不然放松啊。怎样？要讲脱口秀了要？没有，那讲一下我的那个认识过程好。不要。感觉很多人就是在问，然后我们上次我说很丢脸没讲，然后还有人就说，他就只有说很丢脸没讲而已。对啊，怎样？吊胃口怎样？那因为这一集实在是太松散了，应该可以讲一下。这一集没有，每一集都很松散啊，哪一集不松散？这一集更松散。不会啊。那没事做，刚一帮猫扫大便还没事做，然后呢没了。开特斯拉出来游车河还没事做，现在是疫情时期好吗？非常时期，所以要注意安全。我们只能开出来绕一绕，关心一下台北市的状况，好不好？没事千万不要出门。如果要那个封城的话，猫啊怎么办？猫就给淡淡的主人。家带回家养哈，你知道吗？我刚上 PTT， 竟然挤不进去。对啊，我也是啊，我挤不进去啊。夸张，超久的。夸张，我挤个几次我都不想挤。你很少上啊、哦？很少上了，我现在大概三五天才会上一次，而且上去也只是看一下门说我坏话而已。这么无聊。啊，无嘞。没有啊，看一下他们在讨论什么啊。我上去我都会。妈，那个我跟你讲，看久了就觉得很无聊，好不好？我觉得都是一些、啊、很好的人类。一上去就要开始先看婚姻版，再看八卦版，然后再看那个叫什么 eShop 版之类的，我知道网络购物版。我知道车版晃一晃我就走了。别的版啊，你可以看笨版啊什么。以前我会看比较多版啊，现在懒得看了、啊。不过我现在连那个现在 B 卡也会一起看。我以前会看健身啊，会看手表的啊。嗯。然后八卦版啊，然后那个拉拉版啊，最好是有看拉拉版，还有什么？还有那个另外一个彩虹版啊，甲板，甲板是什么？甲板是船的，彩虹版没有啊。第一卡的话是彩虹啦，我不知道，我忘记你什么了。
我之前在那个 gay 版上面看到比较好笑的，我这边的那个上位盐酥鸡就说，哦，有个男店员很可爱之类的，看相比那个盐酥鸡的应该帅一点吧？这么一点而已。哦，我帅很多。熊族天菜，你能嘴？哦，帅超多。你敢嘴？没有，我觉得泰山是男女通吃哎、欸。不行啊，要减肥一下，那越胖。很懒得动的感觉啊，明明就是一个还不错的人，对啊，看起来应该是打扮起来应该还不错，对啊，他整天就是把自己弄成这样，哦，老了啦，不想动，没有，他之前有挣扎，你忘记了，他有买跳绳、啊，对，他之前有买跳绳，没看他跳过啊，他说他要带回家跳啊，他带回家跳，楼下不会抗议哦，然后人跳绳在家里跳的啦。那搞不好是买那个回去绑他女朋友的吧？重点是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女朋友。紧富 play， 你猜有没有开？我猜也没开。我猜有开。我猜没开。但他晚上会关起来吗？我不知道。他搞不好没有。没有，晚上这个旁边都粉扑，你要来啊？不然下次我晚上来啊，要不要？不要。你有没有做坏事就不会让你看呐、啊。不是，他只是经过而已。他才不想让你发现、欸，又不是喵喵想让我发现，喵喵才会想。自以为人家想要出现让你看，就刚好频率对了，没有感觉对了，我要出发。嘿嘿，关门，哎、欸，有个小洞。关门啊，然后小洞。我这样是关门的意思。对啊，是关门啊。那上面可以上去、欸。先让汪汪尿尿在这，好，汪汪你只能在这里跑了，好、啊，好不好？下车喽。被扎起来了。不受控的小狗。好吧、啊。超不受控。用刀的。好了，汪汪可以回家了。好了。你听到到草地了。啊！拜拜。那梯子的。过来一下，等一下，娃娃，他想要下坡了，不想上坡。邓小丸，等。走啦，好了，只赶在外围而已，因为他今天应该是也是休园的状态，不过很多人跑到里面去，我要在这边打小报告。你自己还不是一样，我在外围哦，外围小草皮而已，他们都在里面的那个很深入的地方，他们都可能固定会来这边带狗狗玩吧，很多人遛狗。可是我想要先去信义区耶。好啊，你去信义区。信义区。我们来看个信义区在干嘛。看看是不是真的那个台北的人都这么的合群。我有看到就是啊，那个新闻就说那边都没人啊。什么捷运站啊，什么很多照片，西门町也有啊，都空空荡荡的这样。我去验证一下是不是打得那么怪。我真觉得它的那个玻璃真的超无敌延伸呢、欸。延伸到头顶上，很延伸哎、欸！你看，我可以拍天空哎、欸，可以啊。还是说你之前特斯拉那一集就有拍过天空这样拍？没有，我只有拍这个，不要玩这个。哦。这是前车主留下来的吗？对啊。我觉得这冷气没有很冷，所以他应该是他也受不了。哇，真的没车耶。很空哎、欸，还蛮空的，走。但还有人想要这边的违停，违停在 Apple 前面。哦，大概十个人吧，目测算很少了哎、欸。那、嗯啊、还有街头艺人吗？应该没了吧。不过这路上真的是没什么人哎、欸，对啊，是平常最热闹的路上，真的没什么人哎、欸。华纳维修这边真的没什么人。那要拍这边的对走廊，
有人吗？中间这个平常都会没人呢。哇，我连街头艺人都没有。那没人哦。嗯、没有街头艺人，我去101看。台北 101。哇，这都没人呢，里面也都没人呢。保安公司里面也都没人呢。所以新闻没有骗人。是真的没人，这个封城。哇，你看，都没人。哇，现在逛街一定很爽，可能会被骂死。我们要逆向思考。对啊，你看下去，哇，衣服店都没一个人在看衣服。可以买个天人名茶喝喝。天人名茶有开吗？有开。你要买吗？要。要下去好麻烦哦。对啊，不想跟人接触。对，不想。哇，总之就好空哦，几乎没人在做呢。超空的。哇，车祸！有人倒在地上了。有人躺在地上了。好的，你看，我跟你讲，生意最好是披萨店，好多人在等。快带。好了。采购完了，在山下采购完了。对，我们通常都会在山下采购完之后，然后再回山上，然后说再也不出门了。对，但是其实高铁也要出门。我都觉得家里好像旅馆而已。嗯，现在已经那个快变成防疫旅馆了。我们这边很适合，因为有点那个与世隔离的感觉。对啊，不跟人家接触，好不好？好啦，那个大家要小心防疫，被骗了，好吗？因为这礼拜这个没有办法太不能出去跟，避免与人的接触，人与人之间的连接。不过戴口罩的那个几率还蛮高的，我们这样今天整天降下来，大概只有看到三四个吧，没有戴哦，四个哦，五个，我今天看到五个，有三个是老人。嗯。他想说别人有戴吗？然后有两个是年轻的，嗯，也戴口罩。我今天出去当纠察队。年轻人两个，我有看到。好，好了，再见啦。我们现在要回去吃我们的刚刚买的米粉汤。大家说哦，你们好会吃哦。真的吗？那我们就不要排全部。我们是蛮会吃的，稍微有点饱了，我觉得还不错哦，我们还算会吃，可是也不至于像大胃王一样。没有，因为我们是一整天没吃。哦，真的，我肚子超饿。因为一天没有吃，然后所以才会吃比较多。我现在饿到可以吃掉一头汪汪。好残忍。好饿哦。哎，对，所以我们要先提前帮那个米粉汤评几颗星嘛，因为这我们常常吃的。就常吃啊。对啊，所以你要我的话一定是四颗星啊。我的话也是四颗星。对啊，就是必吃啊。因为它这真的很好吃。它的汤头在变态。它的米粉汤，然后加贡丸，要加贡丸，超好喝的。对，它那汤头真的很变态。非常变态，我没有很爱喝汤，然后就直接把它喝光光，而且它的米粉很 Q 哦。它泡在汤里面泡很久还是很 Q， 不知道加了什么，很厉害。对，这大家可以去吃，就是推荐。推荐。我们几乎一段时间就一定要吃。就会想念，所以我们以后搬家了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好，到家啦。到家啦，拜拜。拜拜，要戴口罩哦。哇，今天灰灰的拍不到。啊，有啊，还是有101啊，看到。灰灰的。这个是。卤白菜跟粉丝，然后我的是那个综合汤，里面有小肠，还有什么？大肠。大肠，还有肉，对，鱼肉之类的，对。综合汤有姜丝的味道，汤头非常棒。然后这个是米粉汤，哦，这超棒的，它里面会有两颗贡丸，目前是只有一格的，我用两颗这样。汤头好，非常米粉 Q， 非常棒。水边肉跟烫青菜，地瓜叶，地瓜叶，卤肉饭，卤肉饭，然后一些鸡肉饭，这个蛋是另外加的，对，各加一颗卤蛋，我是鸡肉的，对，鸡肉淋上去，可是它鸡肉有点烟熏味，对不对？对，这不是我的菜，但它卤肉饭好吃吗？还可以啦，还不错啦。然后它那边会附这个自己拿，一定要拿，这是酸菜跟这个辣萝卜，对。必拿，必拿，真必拿。可是辣萝卜要挑一下，因为它泡在油里，嗯，所以你只能挑里面的萝卜而已。而且它饭很 Q， 它饭超 Q， 饭 Q， 饭 Q 很香。
好，